嗨，各位观众大家好，欢迎回到鹦鹉小木屋，我是 Jack。我们今天这个影片呢，也要来带大家一起解决鹦鹉饮食方面的问题，以及回答大家在上一支影片底下的留言。那我们就开始吧。第一个，上一集推荐节瓜跟玉米的部分，很多人在询问有没有需要煮过。我这边是建议大家，如果你的玉米是购买有机的玉米的话，在清水洗过之后给鹦鹉生食这样子是比较有办法保留玉米本身的营养。但是现在外面一般的玉米呢，都是有可能有残留农药的，所以比较保险的做法是会建议各位用清水煮过之后再给鹦鹉食用会比较保险。节瓜跟玉米的部分，基本上它们是没有毒的食物，怕的就是呢上面的农药残留，而且我们平常喂的叶菜类的植物呢也有相同的问题，那请各位也要多多的注意哦。我们上一集有讲到生豆类当中呢含有皂素以及植物性血球凝集素，这些物质呢都有可能造成鹦鹉它们肠胃方面的不适，所以我们会建议各位生豆类一定要煮熟。像是底下留言就有人在询问无糖豆浆鹦鹉可不可以食用，那这边呢我就不建议各位做喂食，但是那些豆类呢在发芽之后这些生豆类的碳水化合物、蛋白质、脂质的部分呢会转换成鹦鹉更好吸收的小分子，就是所谓的氨基酸、酵素以及很多很不一样的微量元素，这些东西呢帮助鹦鹉更容易吸收，而且大大降低鹦鹉肠胃有可能造成的不适哦。而且当豆类生长成芽菜之后，更比较不需要去担心毒素残留的问题咯。以我们最常见的黄豆来讲，日本对于黄豆呢也有研究指出，当黄豆在发芽的过程当中它们当中的维生素 A、B、C、E 呢都会急剧的增加，还有它们的红萝卜素的部分也会增加比原本多个1到2倍。还有我们所谓的芝麻在发芽之后对鹦鹉来说食用是更有营养的。第一个，芝麻当中的脂肪含量会大量的减少，而所谓的亚麻酸、磷跟钙的成分呢就会急剧的增加。再来，发芽的芝麻呢在经过4天以后，它们里面会有个物质叫做芝麻酚，它是一个很好的抗氧化剂，所以这边就会建议各位多给鹦鹉发芽的种子，对鹦鹉的营养吸收来说是比较好的哦。第二个部分要来回答各位的问题，就是有些人会在家里种植一些观赏性的植物，例如黄金葛，那这类的植物鹦鹉如果不小心吃到，或者是他们每次出来都去啃，那会不会造成什么样的疑虑？对鹦鹉的健康来说会不会有什么样的影响呢？第一个，黄金葛的部分是有毒的，它们属于天南星科的植物。黄金葛有毒的部分在于它们的汁液，虽然它们是有毒的，但是它们的汁液的毒量也是很低量的，所以大家在种植的过程当中，如果不小心碰到，或者是沾到皮肤，顶多红肿发痒而已。但是也要请各位记得，虽然它们只具备有微量的毒性，但是鹦鹉在吃下去之后，可能会造成它们的喉咙、它们的食道非常的不舒服。如果平时鹦鹉出来放风的时候，尽量把这些黄金葛的植物先收起来，避免鹦鹉误食，造成它们的喉咙、食道的不适。那第三个要回答各位的问题是蝶豆花的这个问题，它们在南美洲、中美洲以及东西印度群岛比较常见。这个植物呢，当初被引进到台湾是想要做成植物性的一个肥料使用。但是后来呢，因为它们的花青素十分的丰富，而且颜色相当的鲜艳，所以逐渐被用在一些天然色素的原料，像是我们偶尔在外面看到的什么蝶豆花的饮品都是利用蝶豆花这种植物来制作的。蝶豆花花朵的部分，虽然它们是被拿来当做天然的色素原料，但是呢，它们的种子以及豆荚还有根部的部分呢，就具有比较强的强药性。像是国外就有研究指出呢，蝶豆花的种子吃下去就有可能会造成动物腹泻、呕吐等等情况。所以总而言之，如果真的要喂食蝶豆花的话，就喂食花朵的部分就好，种子、豆荚的部分呢，就不要让鹦鹉去碰。好的，那讲完鹦鹉不能吃的食物之后，我这边一样推荐3样食物，让各位可以给鹦鹉做使用。第一个，有人在询问所谓的地瓜、芋头蒸熟之后可不可以给鹦鹉吃？那我的答案是可以的，而且地瓜当中呢含有非常丰富的膳食纤维，地瓜这个食物更可以防止血管动脉硬化，而且也可以达到预防心脏病的功能，对鹦鹉来说是非常好的哦。再来，地瓜的 GI 指数低，也就是所谓的升糖指数，其中呢更含有贝塔胡萝卜素，可以帮助鹦鹉它们眼睛视力的部分达到一个比较好的营养补充，更可以降低它们眼睛黄斑部病变的几率。好，那第二个要介绍的水果是橘子。上次有人在问橘子有一些比较酸，会不会对鹦鹉的身体造成影响？好的，那第一个，我们如果给鹦鹉比较酸的橘子，基本上他们如果不小心吃到1-2口之后他们就可能没有那么喜欢，就不太会去碰了。但是如果你们家的鹦鹉是可以接受橘子这样子的水果，它们当中的营养含量也是相当的丰富的哦。这样子的水果它可以增加自己的身体生理活性，而且它也可以帮助鹦鹉对抗炎症以及病毒。对于它们血管的部分也可以帮助它们血液的循环，更可以加强血管的弹性，而
而且避免胆固醇的问题。而且橘子啊这个水果当中还有一个很特别的元素叫做锌，锌这个东西呢可以帮助他们伤口痊愈，而且啊可以增强他们自己自身的免疫力，更可以让鹦鹉提升他们的食欲哦。好，那第3个要介绍的水果叫做南瓜。南瓜当中除了含有丰富的维生素之外，南瓜的籽当中呢更含有大量的维生素 A， 还有所谓的钙、铁以及蛋白质。Omega 3跟 Omega 6的含量啊也相当的丰富，相当的多。所以有些鹦鹉啊也特别喜欢南瓜籽这样子的食物哦。这些阿法胡萝卜素以及贝塔胡萝卜素呢，都能够成功转换成维生素 A， 可以帮助鹦鹉它们的皮肤以及羽毛的生长。OK， 介绍完以上的食物，这边也要给各位一个新的观念，因为水果的糖分含量啊，其实是比蔬菜高很多的，这个大家应该都知道。所以我们在提供鹦鹉蔬菜，它的含量应该要比我们提供水果多4到5倍。给他们蔬菜比水果多的含量啊，其实我们在野外的鹦鹉也可以观察到，就算鹦鹉啊要去吃一些水果，它们也会选择比较没有那么成熟的水果来吃，以防摄取过多的糖分哦。如果你家的鹦鹉啊到现在还是不太喜欢吃蔬菜水果的话，你可以帮它准备一支水果叉，这个工具啊也是相当的不错的。把你的水果啊、蔬菜、玉米、红萝卜等等食物啊串在上面，当这个水果叉插满了水果，变成一个水果串之后，吊在鹦鹉的笼子里面，它们是非常喜欢的。再来，我们给它们的水果呢，可以注意脆度的问题。第一个，这样子的东西呢，鹦鹉喜欢；第二个，这样的东西啊，相对的它也会比较新鲜，这样鹦鹉吃下去、咬下去了之后，吸到那个丰富的营养汁，对它们的身体是很有帮助的。那再来，鹦鹉比较不喜欢接触蔬菜的时候，我们刚开始啊，可以撒一些种子或者是饲料，它们相对熟悉的食物啊，在这些蔬菜上面，这样子的做法也可以降低啊它们对一些蔬菜的恐惧感。或者说呢，你可以在一些蔬菜上面撒上些许的水，让它看起来闪闪发亮的，促进鹦鹉的食欲。再来，我们也要知道，当我们把一些菜放在笼子里面的时候，鹦鹉是比较喜欢去挑茎的部分来吃，因为那些地方啊，它的汁啊相对的比较多，而且咬起来比较脆。可是呢，很多人都会习惯啊，直接把上面啊他们觉得嫩的地方撕下来给鹦鹉吃而已，而去把他们更喜欢茎的部分呢去除。这样子对他们来说，可能放了几分钟之后，叶子的部分啊就渐渐的枯萎，看起来比较没有那么新鲜，对鹦鹉的吸引力啊也没有那么高。那他们啊就比较不会去接触这样子的食物哦。而你在每天帮鹦鹉准备的蔬果盘当中，也可以加入一些啊色彩比较鲜艳的食物，像是我们所谓的青椒、石榴等等。这样子的食物，当鹦鹉看到的时候啊，在视觉方面啊就会有比较大的冲击，他们也会更有想要吃这些东西的欲望。好的，那今天呢鹦鹉不能吃的食物 3.0 的部分就先讲解到这边。如果你有任何问题的话，一样在影片的底下留言，如果留言的数量够多的话，一样会制作鹦鹉不能吃的食物 4.0 来给各位做介绍哦。如果你觉得这个影片对你来说有帮助的话，也欢迎各位分享给身边有养鹦鹉的朋友。喜欢我的影片的话，也不要忘记帮我按赞并且分享，还有订阅我的频道。我是 Jack， 我们下次见哦，拜拜。